机长你好，久闻大名，果然看到你的大作。我们一直在想我们广慈会变成什么样，结果突然间冒出这个圆形的大造型，真的吓了我们一跳。我们也是做见识，所以我认为这个是一个很大的突破，真的是要很大的勇气。但是你看一看你现在这么美的一个造型，好像一个美术馆，好像一个博物馆。那么你再看看，同样是65000平的，你另外一半也是大人里的，也是65000公顷。你现在做的模型是石洞火柴盒子在那里，那个我们那些巷弄加起来有1万平方公尺，但是分散在每一个小小的，最大的是三十六巷，三十六巷是11米，其他都是8米以下。是不是应该用你们的魄力给我们一个愿景，把我们跟等同你们一样面积的这个半个这一半，我们是同样是在大人里头，大人里，当我们弄一个愿景，是不是可以广场跟造型，是不是可以跟等同于现在你们的规划，就是一起提升。你看你们圆形的造型，但是你看四周都是火柴盒子，是不是再突破一下？另外就是胡多街的南巷啊，它是被切断在广慈的另外一边，以后就是捷运站什么的，我想哈，应该是你们3楼以上都是办公的，所以我希望就是像信义，现在是信义区，就是挑空的天桥，可以把整个7块通都串通，不但包括我们大连里，可以在3楼的天桥一直就通到七公所，通到捷运站。那还有就是也可以南向的福德街南向的一直可以通到福山，可以通到现在艺术园区，就是要整体开化的话，真的要好好把这个7块是台湾仅有的。好，谢谢，谢谢。下一位。